好的，那么今天给大家分享一期这个穿越火线新鲜点评的一期这个解说视频。那么我是你们熟悉的陈子豪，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新枪，这个名字有点霸气，叫做这个破天狂龙，其实说白了就是黄金大炮。那么目前获得这把武器的方法，只能通过这个穿越火线抽奖才能获得，不过这个中奖几率嘛，相信大家都懂的。不过你一旦抽到这个黄金大炮，那就是永久存在，你没听错，永久存在。所以说那些抽到这个破天狂龙的玩家表示是十分的激动，我也理解你们。你想一想，抽到永久大炮啊，我感觉我都有点蠢蠢欲动了。那么在这里的话，我也想对你们说一句，哥们儿快去买彩票啊，事不宜迟，中奖了记得分我一点。好的，那这里也不跟大家开玩笑了，由于我本人没有这个人品，所以说今天我就借了一个人品比较好的这个号，也是非常感谢您的一个慷慨相助。那么这个破天狂龙作为这个黄金枪家族的新成员，这个颜值肯定是十分的高，再加上这个大炮本身这个枪的热度就十分的高，很多玩家都喜欢大炮这把枪，然后这把枪又是黄金材质，所以说自然而然也是成为很多生化玩家以及狙神们心中的啊一把这个新神器。好的，那我们看看这一把，这一把的话我是坚守在这个高点啊，成功是变成了这个幽灵猎手。好的， nice， 小小的一个四连杀啊，四连杀。由于拿这把枪是很拉仇恨，所以说我拍视频的时候，不管我走到哪里都有这个人跟着我啊，变成僵尸第一个抓我，有什么办法啊，谁让你拿这个黄金大炮，对不对啊，土豪就是欠打。好的，也是跟大家开一个小小的玩笑啊，开个小小的玩笑。好的，那么看看这一把，这把的话这个终结者是个卡神啊，他是个卡神，那我们不怕他。好的， nice， 果断一个几连杀去了，我给忘了，反正在这里的话我是一个大杀特杀。 OK， 一个重刀没有带走，不过没有关系。 shit， 诶，我明明看到这个终结者掉下去了啊，为什么他瞄到他还在这里啊。 OK， 那第二把的话是我的一个终结者啊，只要这个终结者你玩好一点，想要灭队基本上也不是什么一个难事。那么在这里我指出大家经常犯的一个错误，那么很多玩家玩这个终结者攻破这个防御点的时候，这个防御盾也是提早就打开了，其实我很不建议大家这么做。有些玩家啊，他还没上这个梯子他就把这个防护盾给打开，结果呢冲上去的话，这个防护盾的效果又没了。大家尽量啊，首先用你的肉体来扛一会儿，等你冲上去的时候啊，你再打开这个防御盾，这样的话对于这个人类肯定也是一个毁灭性的一个打击。所以说很多玩家啊，你们就要耐住自己的性格，没错，一定要耐住自己的性格。好的，那我们一开始的话又是一个 WQ 啊，连续搞定了两个猎手，那么有一个猎手还十分的悲剧，他这个刀都没砍出一刀啊，刚刚变猎手就被我一个爆头给秒掉了，所以说这个仁兄肯定心里也是在画一个圈圈诅咒我。那么由于现在这个抽奖里面有这个黄金大炮，所以说很多玩家啊都是想慷慨解囊去试一试自己的一把人品。不过不是人人都能抽到这个黄金大炮，一旦你没有抽到这个黄金大炮啊，你就会抽到其他的东西。那在这个抽奖环节里，那个妖姬以及绿巨人，还有妖姬以及那个灵魂之刃幽灵之刃，然后还有其他的一些东西，那个中奖几率是十分的大，所以说导致现在这个生化里啊，这个疯狂宝贝以及这个妖姬那是泛滥成灾，现在真的是我们这个生化玩家的一个末日啊。因为在这种情况下，对于我们这个生化玩家这个技术考验肯定是比以前要更艰巨啊，要更耐久。好的，那我们看看这一把，这一把的话我又可以变猎手了，不过不要着急啊，不要着急，并来说我们这个黄金大炮在手啊，你们这些小喽啰在我面前只能算是豆腐一样。好的，一枪没打死，果断啊换出这个降龙左轮啊，再来一枪， nice， 又是一个爆头。好的，那我们看看这一把啊，这一把的话这个僵尸还剩下最后六个啊，还剩下最后六个，我们看看能不能为这个幽灵猎手提供一些掩护。这个幽灵猎手应该没血了啊，他直接跑到高点来了。好的， nice， 那么现在还剩下最后三个。诶，你这个妖姬你在这看风景吗你？好的，这个妖姬站在这里一动不动啊，好像是在这里看风景。 OK， 那现在还剩下还剩下最后一个。好的，就这个妖姬了，我们看能不能把它拿到手。好的，剑红果断，哎呦天哪，能不能给一次表现的机会啊大哥啊，这个年头装个逼不容易啊，真的是像我这种逼神一天不装逼就难受啊，你在这里打扰我装逼，罪该万死，真的是罪该万死。好的，那跟大家开个小小的玩笑啊，现在来看一看这一把应该怎么打，好像这一把这个终结者打得有点水啊，打得有点水。你想想，复活在一个这么好的位置，他居然连我们一个都没抓住。哎 ，nice， 那我们这边的话，有个队友是拿这个玫瑰精灵啊，直接敲死了一个疯狂宝贝，干得漂亮，仁兄啊。好，那我们看看现在的话，冒这个僵尸要对我们这个人类啊 ，God， 血的我的枪啊，我的枪我的枪 ，fuck， 好吧，哎呦天哪，这个坑爹的补给箱呢？
那刚才的话我是不小心捡了一把这个加特林啊，然后等我反应过来的时候，我这个枪已经是被一个队友给换了，不过也没关系，至少来说我也是拿到了一把这个雷石啊，这个黄金 MK5 冲锋枪。好，两个剑红 ，nice， 果断干掉一个小红，你们不喜欢追我吗？啊，你他喵的也不喜欢追我了，漂亮，一个双杀啊，一个双杀。好，那其实拿这把 MK5 也不是没好处，至少来说我可以打游击战了啊。如果拿大炮的话，要打游击战基本上还是不太可能，因为我们拿这个大炮这个移动速度那是十分有限。好了，那么看看现在的话，哎，你这个迷雾幽灵你还敢过来对不对？漂亮，剑红。Nice， 小小的一个三连杀啊，小小的一个三连杀。那么这个 MK5 的话，由于这个子弹不多，所以说我们尽量要节约一下它的弹药。嘿，你这个小红，你想干嘛啊？你想上来吗？好的，一下两下 ，nice。好，那这一把的话又是搞定了四个。那么为了保险起见，我也是变成了这个猎手，因为我现在是处于一个裸奔状态啊，裸奔状态。没有这个防化服的话，我真的是有点胆战心惊的感觉。好的，终结者剑红啊，那我们肯定首先要把这个终结者搞定，因为这个终结者在我心里永远都是一个很大很大的一个疙瘩。一刀 ，nice， 好的，带走这个终结者。那么现在是处于一个3v2的一个情况，没错，3v2。如果僵尸这一把都能翻盘，我跟你说，今天晚上我直播吃键盘。nice， 又是一刀，漂亮。好，一个小小的灭队送给大家啊。那我们现在继续开始下一把。哦呦哦呦呦，天哪，这一把的话，好像这个僵尸打得挺凶的啊，你们。哎哎，你想干嘛，仁兄？别来无恙啊，别来无恙！哇、哦，你给大家看到了没？现在这个抽奖是人人都是这个妖姬啊，真的是搞得我十分郁闷。好的，关键时刻又可以变这个幽灵猎手了，来啊！你们不喜欢追我吗？你们他喵的不喜欢追我吗？啊 ！Nice， 三连杀，我们看看能不能四连杀。一个重刀，一下没有带走，两下，哎呦天哪！看到没，我们现在这个小红基本上都算是这个稀有僵尸了啊，物以稀为贵，我感觉这个小红现在都算这个比较贵重的这个僵尸啊。好，那这一把又是一个我的母体，那事不宜迟，果断变成这个妖姬，因为这个地图啊，这个妖姬可是十分牛逼的啊，一个僵尸，因为这个地图只要你玩这个妖姬开一个高跳，基本上每一个防御点我们都可以直接跳上去。好，那我又看到这个卡比了，果断给了他一个回马枪。仁兄不要跑，哎呀，被我盯上了，你们没有逃跑的希望了。好的，861 ，nice。仁兄不要跑啊，漂亮，又一个，给大家看一看。好的，我们开一个高跳，果断跳上去，看到了没？跑都跑不掉，真的这个妖姬玩这个寂静村确实是一个很恐怖的一个存在。好，那现在还剩下最后一个啊，最后一个 ，nice， 两下，好的，三下，四下，五下。六下 ，nice， 那又是一个小小的灭队啊，又是一个小小的灭队。好的，那我们现在继续开始下一把。天哪，真的打得我有点头痛啊啊！我感觉在这种环境下拿这个大炮来打，确实有点不太现实，因为这种环境玩大炮对你的枪法啊以及身法考验那是十分的多，因为你拿这个大炮，你总不可能拿个大炮跟这个敌人玩跑酷吧，对不对啊？好，那我们看看这一把啊，这一把的话这个防御点还算十分的安全啊，这一把人品不错，假如有个僵尸附在我旁边，那我肯定又死定了。仁兄你想干嘛，你想上来吗？啊，太天真了，你老大都没过来，你们这些小僵尸想上来啊，看我啊，让你看我，真的是。好的，又是一个爆头。 Holy shit， nice， 双杀，来一发扫雷！哇，我这个生化扫雷真的是救了这个人类一命啊！假如没有我这个生化扫雷，他们真的是有点凶多吉少了。你想干嘛，小伙啊？你想干嘛？完了，抵不住了，一枪没打死，这个终结者肯定冲上来了。好的，那现在我们又可以变这个幽灵猎手了。不过啊，没办法了。God damn it， 你他喵的，你逼我啊！你这是逼我，对不对啊 ？Nice， 双杀，好的。一个三连杀，那现在我们要1v8啊，1v8，好的，四连杀 ，nice， 五连杀，
我们看看啊，首先跟这个终结者玩一下走位啊，跟他玩一下走位，我们看看能不能把他干掉。好的，果断反投一个重刀 ，nice， 一个六连杀啊，六连杀。我们看一看能不能七连杀，好的，漂亮，七连杀。我们能不能八连杀啊？我们现在还剩下6000血，想要灭队基本上不是什么难事。好的，那有个僵尸高点吸，漂亮，又是给他一个深刻的教训。好的，九连杀，十连杀，漂亮，能不能十一连杀？能不能十一连杀？我们现在还有最后500血，漂亮，十一连杀。哇，这个天哪！那最后一把真的是有种九死一生的感觉啊，那最后一个肯定是挂机的，肯定毫无疑问。好的，那这一期的这个视频就到这里，那大家喜欢的话记得多多送我鲜花，流程有点短啊，我主要是介绍一下这把破天狂龙这把枪。好的，那我是你们熟悉的陈子豪，我们就下期节目再见吧，好，拜拜。